我们一直在说家事交给生保，爱留给家人，希望提供省时方便的好家电。整个消费环境在改变，智能家电其实在10几年前，生保就一直在研发这样的一个产品，希望能够让消费者很方便的去使用家电，有更多时间陪伴家人。平常工作如果时间比较长的话，是比较难去再拿捏洗衣机的时间。这台洗衣机让我觉得很棒的一个地方是，只要轻松的滑开手机去操作 APP， 那我就可以随时随地想洗就洗，一目了然知道说它的洗程到什么样的状态，生活安排更自由了。智慧家电最终还是必须要回到是否可以解决我们生活上的问题，才是最重要的核心。那我觉得生保的智慧家电，它的设计很恰到好处，可以让我或者是任何的消费者都可以很好的上手，简单的操作，即使是人在户外，也可以轻松的把家事做好。陈总裁毕业于台南成功大学，因此他一直有要回馈台南乡亲的一个愿望。台南厂最大的优势就是我们导入了智慧制程，投入了 AI 辨识的功能，包括这个检测的工作站上用大数据来比对，可以判定它的好坏。送料的部分以前用人工方式，现在都 AGV 直接送到产线的工作站。打包的部分以往都是需要人工，现在不需要了，全自动的机械手背，它会抓取产品以后定位在该放的地方。未来这个产业发展一定是永续经营。目前台南厂就是用再生水节约水资源。我们每使用的电要对这个土地有贡献，那生保就提前导入太阳能板。这些太阳能板加总起来，可以提供生产所需要的总电量的80%。因为老人人口越来越多，现在 AI 的时代，生保就打造一个所谓极青春的概念，结合生保家电强项，预计2年后可以让我们的长者享受到热龄的一个生活。请打开全部家电。为什么坚持 MIT 这件事情？对生保来讲，追求的是在地品牌的一个价值。我们希望用台湾生活的一个同仁去设计出台湾人需要的一个产品，一直秉持着量身台湾，你需要我制造的精神，我们会一直努力下去。